香港地除了有出名的海港，周围都有迷人的海滩加醉人的海浪，上述一切构成我们这个美丽的海岸，这些都是大自然赐给我们的宝藏。垃圾会破坏海洋生态，清洁香港由港岛去到新界，卫生意识是大家应有的心态，破坏往往被保护来得更快。不用问香港海岸梗是人人有份，周围见到垃圾当然事出有因，越来越多人好像忘记什么叫公德心，乱抛垃圾令到香港海岸污染频生，保持清洁不再邋遢，保护海岸人人有责，公民意识必须要清洁纠察，我用 rap 为大家解答保护海岸有什么手法。你们拎得来就要拎翻走，记住保护海岸废物是通通不留，你们拎得来就要拎翻走，记住保护海岸垃圾是一件不留。夏天好多人会去海岸公园、海滨同沙滩，游船可钓鱼，好多海上活动好玩。如果上海岸清洁，千祈唔好怕，麻烦少少行动帮手清洁海岸，方法好简单。你